有一天，一只小兔子突然宣布，我要开一家森林地餐厅。小兔子挂起牌子，兔卫生开张啦！第一天，小熊来吃饭。小熊问兔子，有什么特别的吗？有，小兔子自豪地端出胡萝卜布丁。几天后，小兔子发现没人再来吃饭，是不是我不够创新？他决定办一个森林限定胡萝卜创意料理日。活动当天，大家来尝试，这也太美味了吧！